你问我人生有偌苦，为虾米爱吃苦？敢知影人生苦？等花甘是因为吃过苦，有偌苦，这种苦一时间要讲无法度，个人抑压，个人饿。一人一款命，人生家己度，何苦何苦，为咱家己，何苦何苦，何咪苦？有种讲法，讲你即摆的苦，就是即世要来受的。何苦何苦，为咱家己，何苦何苦，何咪苦？